反正芝芝一听到就嫉妒了，他到处吃就硬了，改，那不用了，把小黄蛋再改名好了，小黄蛋看到蓝嘴硬，我要改一下。大哥，我跑错边了，高阳，你变了。他本身叫林毅，他不是，芝芝也改名了哦，没名了。他跑去天伦之乐，他在过天伦之乐。哎，那个，他把芝芝改，前面一个芝改掉好不好？